宗经录语，治理业也，转凡成圣。今此一点，大地无寸土，是多为净土偏着于思想，然谓之极乐世界不可思议。所行四相皆是法身，如善导大师所说，直方立相即思而证。密宗所主当相即道即思而证，与此同之。这是我们净宗六祖永明延寿大师说的。永明大师早年呢，他是禅宗的大德，在禅宗大彻大悟，晚年专修净土，这也是给我们做示现。啊，禅宗彻悟之后，回归净土，给大家做一个榜样。《宗经录》这部书是大藏经的精华，就像唐太宗啊编的《群书之要》一样，啊，《群书》里头借取治国平天下的这些理念方法经验，那《宗经论》是大藏经，啊，借取大藏经里头的经义、教理、行苦，门门俱足，啊，所以古人把它称之为叫小藏经。没有时间阅读全藏啊，读这一部就行了，啊。这里面精挑细选重要的东西都揭露在这里面。